哈，大家好，我是老八。今天给大家带来项目呢，是我们闲鱼二手空调的一个搬砖项目啊，一单收入200到300啊，非常适合新手和小白来上手啊。那么我们来做一个项目介绍。首先第一个啊，那就是我们的闲鱼。我们闲鱼是什么？其实闲鱼是目前市面上一个二手的交易平台啊。他们现在的用户目前情况下日活应该到在2亿到3亿左右啊，人群是非常大的啊，而且空调量是非常大的。就是二手空调，特别是到了夏季啊，从4月份到10月份这个期间啊，空调的销量是非常高的，而且利润也非常高啊。因为我们有了空调底价之后，我们可以随意去加价啊，只要有人买就可以了。大家也知道啊，空调本身这个品它就比较好卖。其次呢，买空调呢都是刚需，而且买空调它有周期性，所以说这个项目非常不错。那为什么我们要卖空调呢？首先第一点啊，在闲鱼上卖空调人做的特别少啊。我给大家看一下啊，我们可以打开我们的投屏，我们打开我们的闲鱼，我们搜索一个二手空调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像前面这3页之前啊，这些基本上都是我们公司自己上传的啊，基本上都是我们公司自己上传的，我们可以随便打开一个看一下，大家可以看一下想要啊，这都是我们自己公司的。看，只要你看到是这种类目的，就是我们自己公司的啊。然后大家可以发现啊，其实他们销量都非常不错啊，就他们的播放量、观看量都比较平均，而且你看浏览量、想要量，对吧？是不是都非常不错，非常平均？为什么呢？因为做这个类目的人特别少啊，需求量特别高。刚才我们说了，也是特别是夏季啊。然后我们对标账号呢，也就是我们刚才给大家看的我们公司自己的账号，大家可以直接用来做啊。然后这是其中一个，然后再一个呢，就是我们的这个，然后再一个呢，就是我们的这个空调知识啊。先给大家讲一下我们的空调知识啊，大概了解一下空调啊。我也给大家准备好了这个空调知识的一个模板啊。然后空调我们上面我们讲了，然后应用场景我们也不讲了，因为空调本身它就分挂机、柜机和商用机。然后目前情况下型号啊，我们这里不给大家讲，大家只要记住这个。目前的批次啊，一般情况下现在主要的批次就是1批、1.5批、2批啊。那我们主要卖的什么呢？就是1批和1.5批、2批的这种挂机啊，以挂机为主，因为柜机用的比较少啊。我们主要的针对人群，除了个人用户，你像那种写字楼啊，或者是那种旅馆啊什么的，他们会批量采购啊，然后这也是我们的优势啊。如果批量采购一单200的话，批量采购他们采购20台，那我们一单的利润就是4000啊。这些只要大家大体来了解就可以了。除了这个啊，那空调分为挂机和柜机啊，就是挂机。就是内机和外机啊，这2个是标配的啊，都要有的。大家大体的，到时候大家自己一定要浏览一遍啊。这个我也给大家放到包里了，大家自己去看啊。具体的怎么样，就是空调的基础知识是什么啊？那我们对标账号也说了啊，那我们这里就不再详细介绍了，然后我们直接来我们的干货啊。哈，大家好啊，我是老八。这节课我们首先先来讲一下注册账号和养号啊。那具体如何来注册账号和养号啊？我们还是看一下我们的这个。首先第一个啊，我们打开我们的闲鱼之后，如果你没有注册的情况下啊，我用了一个新号啊。如果你没有注册的情况下，那我们只需要注册就可以了。注册的时候大家一定要看啊，我们是需要淘宝认证的。支付宝账号认证啊，你只有认证了支付宝，你这个才可以用啊，这个是一定要做的啊，支付宝的一个认证。然后为什么叫一卡？后面我会讲到一卡一机一号啊。我们给大家讲这里的时候，我们跟大家说这个账号的问题啊。那我们注册完了之后，我们首先我们要做一个基础的数据啊。那怎么来说数据呢？就是我们刷垂直啊。首先我们搜索二手空调啊，不管你在什么区域啊，搜索之后，你把这个空调打开之后啊，你把它拉到底部，一定切记啊，我们是拉到底部啊。什么是底部呢？就是这里，一定要拉到这个地方。然后我们点赞、收藏、加关注，这样大家明白吗？点赞、收藏、留言、评论，这些是都要做的啊。然后你像关注，
对吧？就是所有的操作都要做，然后再呢，我们就打开他们的产品，然后我们把他们每个产品都看一遍。在这期间，大家一定要切记啊，我们必须要停留20秒啊，停留20秒。就是我们看这个一定要停留25秒，你不要一下子就刷过去，然后我们给他做一个留言啊，怎么领，怎么还有吗？就类似于这种了。然后我们这个操作一定要做的，那我们每天要做多少呢？每天我们需要浏览300件，就这个。我们只需要浏览1天就行啊，只需要养1天，浏览300件。那我们除了浏览300件之外呢，我们要收藏，我们应该收藏200件。然后这就是我们的基础操作，这就是养号，没有那么难，只需要1天就可以养号啊。而且你养号的时候，你养完号，你直接可以上链接，第2天就可以出单，或者是当天就可以出单。那我们再说一下其他操作啊，那就是我们每天需要坚持签到。然后打开我的闲鱼币，扔骰子，签到。这个是每天必须要做的啊。再就是一卡一机一号啊。我们说什么叫一卡一机一号啊？一卡一机一号的作用呢？你看，这也是我们自己的。你看，只要第一个类目挂的是这个，就是我们自己的。然后只要一卡一机一号呢，就是一个手机一个卡，一个手机号。这里大家一定要切记一点啊，就是你这个闲鱼号啊，闲鱼号只能用你本身一个人可以做3个支付宝账号，但是闲鱼号你只能做1个，因为它会影响流量了。如果你想要多号的情况下，你可以让家人去做，那一定切记千万不要连接 WiFi 啊，因为 WiFi 容易乱了我们的频率。所以说你做这个项目的情况下，建议你用一个新手机，然后来做。你从网上其实200-300的或者家里淘汰那种备用机来做就行了，最好别用自己的，因为用自己的我们会经常开 WiFi 啊，开 WiFi 就会影响我们的流量。因为我这是一个我平常用的手机啊，所以说我这个不会做闲鱼账号用啊。那如何来提高那账号活跃度呢？那就是在我们的同号底下评论留言，我们在底下留言，就是类似于这种，这就可以了。那这就是我们的注册账号和养号啊，比较简单啊，它不跟其他平台一样。那我们这节课先到这里啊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是老班。那我们首先先讲一下我们闲鱼的整个的一个工作流程，我们再讲我们如何上链接啊。首先第一个啊，就是账号的搭建啊，那就是我们说到的人设。那什么样的人设是最好的人设呢？我们打开这个，你看，比如这个。我们还是搜二手空调啊，我们给大家找一个对标账号啊，大家看到吗？人设啊，资料、头像，我们再打开一个，所有的空调像这种的，看到吗？我们就根据他们的来做就行啊，跟他们做的差不多。你看，像他这种的，啊，上面设计上这个，看，这也是我们自己的。然后上面设置上这个，设置上这个之后，然后我们在这名字啊、头像啊，我们就根据我们同号来做就行啊。第二个就是我们刚才讲到的，每天要刷垂直。然后第3个呢，就是我们上链接的数量啊，就是前3天每天上5条链接。然后第4天开始，我们每天上7到8条链接，然后每条发布的时间间隔是50分钟到60分钟。其实现在我们测试了呀，40分钟也是可以的。先覆盖区域，然后之后我们再慢慢调整啊。什么叫先覆盖区域以后慢慢调整呢？就是我们把我们周围的，你打比方说我上青岛吧，我把青岛所有区上完，啊，有可能我其中这有一个区流量不好，那我这个就直接下了，我换一条别的区域的链接，就这个意思啊。再就是一键擦亮，我们每天到9点到10点啊，我们直接把我们的宝贝一键擦亮。具体在哪里呢？因为我这个没有上宝贝啊，所以说我这里，如果你上了宝贝，在这个地方啊，它会有一个一键擦亮啊。那再一个呢，就是每人任务，然后每人任务的话就比较简单啊，就是我们的
闲鱼像这个，因为现在是没有小店了，所以说就是摇骰子，每天摇骰子要坚持来摇，然后签到，然后再就是这个闲鱼币的任务啊，大家可以看啊，闲鱼币的任务这些是都要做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像闲鱼啊，它没有那种像淘宝的直通车啊这种东西啊，它完全的所有的曝光都是来自我们闲鱼币。那闲鱼币怎么来挣呢？就只能通过这些方式来挣。所以说我们的闲鱼币的任务都要做完啊。除了闲鱼币的任务啊，像这种闲鱼小法庭啊，或者是绿色打卡啊，什么这种项目、这种任务啊，我们是都要做的啊，每天坚持都要做完。然后我会玩这里面的也要做。然后再就是我们的圈子的签到啊，其实像这种东西我们是都要做的啊，就是我们能把我们做完的东西，我们都把它做完。大家这样明白吗？就是我们把我们可以做到的东西都做完，都做完了之后，那我们再慢慢来回首，再来弄我们的东西。其实这样，这就是什么呢？这就是养号，这就是养号啊，这就是养号。那我们讲到这里，然后我们再说折扣啊，就是折扣。如果我们有商品的情况下，因为现在没有发布商品啊，如果有商品的情况下，我们每天我们只用闲鱼开启闲鱼币10%的一个抵扣啊。然后再就是我会玩发帖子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在这里啊，这是我们那种圈子群啊，我们可以关注一下他们，对吧？我们可以关注一下他们。除了这个呢，然后我们看我的圈子，我们可以找全部圈子。你比如这一定要加的啊，空调啊，像这种的一定要加。然后加了之后呢，再就是我的帖子里面，我们每天都要发帖子。那我们发什么帖子呢？然后我们加一个文案，我们链接关于这个空调小知识啊。我们打个比方说，我们刚才说到的这个，我们可以复制一块这样的发了里面，大家明白吗？然后或者从网上搜一下，然后找个3到6张的空调图片，然后再艾特一个空调的一个信息，比如像这下面。我们可以艾特一个，比如空调，像这种的，我们再加一个这个，然后我们这就可以了。然后再就是，然后我们直接发布就行了。弄完了之后，然后圈子的话就加一些像100万粉丝以上的圈子，啊，人多的那种圈子啊，一定要加。这就是我们基础的一个每天的工作流程。你每天的工作流程就是上链接。做任务，上链接做任务，然后回客服，回信息，就这样就结束了。那这就是我们一天的工作流程。那我们这节课就到这里。大家好，我是老班。那我们这节课来了比较大的一节课了啊。那我们就是这个具体的我们链接应该怎么来上啊？首先第一个就是我们的标题。那我们先打开我们的一个模板。模板我也给大家准备好了啊。我们打开我们的编辑方式。我们打开我们的模板，首先第一个呢，我们标题，我们一边给大家操作，大家一定来看啊。首先我们卖闲置，我们打开卖闲置之后，我们发布闲置，然后我们先说我们的标题，就是用关键词组成。我们具体怎么来做呢？你看我们看到这里，像这里具体的这个是不是有了？然后其实在这个地方啊，我没有放标题啊。像放标题的话就比较简单，打个比方说，我们可以先看一下我们同行的，比如看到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同行的，打个比方说这个全青岛包安装2手空调，你看全青岛包安装2手空调，是不是这样？是不是就行？然后我们可以如果你实在不会的话，你就复制。它应该是你看这样复制下来，然后我们就改就行了。然后我们一边改一边看啊，因为这个比较靠后，所以说我就不给大家那个什么了。我们从这里开始吧。然后首先第一个啊，就是我们关键词组成。首先第一个全青岛包安装2手空调，那这就是我们的一个什么？然后我们整个的这个一共是30个字，我们就做30个字就行了。这个就有点多了，看到吗？这个标题有点多了，我们总共30个字就行。然后不能有标点符号和空格。1.5P 这个是算4个字，然后格力、美的2手空调等等啊，然后我们继续来。
首先第一个啊，然后我们先写明空调的来源。打比方说，你看我们大家应该是没看到。首先看这里啊，首先我们的题目是全青岛帮安装二手空调，然后我们再往后，我们的来源是什么呢？因为这个公寓拆迁出售一批二手手机、二手空调，然后品牌是什么样的品牌，几成新，批数，然后我们是不是上门安装，对吧？新旧程度，大家完全的可以按照这个模板来啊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同行，我们看完，然后之后再往后看啊。然后批数是什么批数，我们这讲了，批数是什么批数，然后高压清洗。消毒，大家一定切记啊！我们尽量的不要用这个消毒这个词啊，我们消毒要删掉啊，因为这是一个违禁词啊。然后放心使用，为客户这样安装再付尾款，这也是我们要做的，不直接下单，想要的私聊我再下单，看了吗？是不是？跟我们整个说的是不是都一样？然后什么地方可以安，售后服务，其实是完全一样的啊。然后除了这个，然后我们继续再往下。那我们标题，我们的主题什么呢？那主题我们加3个主题，然后但是如果你直接复制同行的情况下，你要改啊。那咱们说我们把这些改，或者是加点标点符号啊什么的这一类的，尽量大家用新的，因为比较好用啊。然后这是一个，然后我们再往下找啊。那我们这个主题要加3个主题，那我们怎么来加主题呢？我们放到最下面，主题，我们搜索格力，再加美的，再加空调。这3个是一定要加的，这个一定要切记，这3个一定要加的。然后我们再说图片，那图片我们从哪里找呢？其实图片比较简单啊。然后我们打开我们的小红书，然后我们搜索二手空调，看像这种图片。因为我们直接这样保存的话，它是有那个什么的。然后我们复制链接，我们打开微信，我们搜索去水印，然后我们把它粘贴到这里。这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来上传我们的这个。然后我们上传我们的图片，好，大家一定要看着啊。首先第一个就是我们用的图片啊，我们不能重复使用啊，因为我随便找的啊。大家找的时候一定要找点好看的，我随便找的图片不能重复使用。想用的话，如果你必须改尺寸啊，那怎么改尺寸呢？就是我们这样裁。大家一定找挂机啊！因为我找的是柜机啊，这是第一个。然后每张图片啊，如果它有这个二维码的话，然后我们一定要给它盖了去，一定要切记啊。然后一共找6张9张图片。首先第一个啊，主图一定是上墙的高清图啊。什么是上墙的高清图呢？就类似于啊，这现在退不出去啊，我们可以找一下什么是上墙的高清图啊。这种的。这个太脏了，这种的，这就是上墙的高清图，就类似于这种。然后第二个呢，就是多台，高清多台，2到9张就是高清多台，证明我们有很多。再呢就是打标签，什么叫打标签呢？我们打开空调，二手空调，这就是标签。然后标签呢是主图是打6个标签。然后副图呢是打2到4个标签，如果这是主图的话，那我们需要打6个标签，不要打一样的啊。如果这是主图打6个标签，如果是副图呢，我们又打2个标签。
就类似于这样。6到9张图片啊，一定切记。然后我们选择空调的话，你选这个一定第一个是选空调，第二个你格力、美的，你这个你可以轮着选，选哪个都行啊。就是格力、美的，然后海尔，就这几个啊，这3个你轮着选就行啊。然后成色的话，你就选极护长新，这个没事啊。功能完好无维修啊，然后使用年限，然后1年以下，然后这个你自己选就行啊。然后冷暖，然后1P或者1.5P，你选都行啊，都可以啊。然后价格切记啊，价格我们标高了啊，现在基本上我们标价格是400多啊，你标个400-500块钱就行啊。459，那这里我们不存在说我们骗他，因为459我们发的只是一个外机或者是内机，像459可以买到挂机和内机啊，所以说我们这个价格就算他们直接拍了，我们也不会亏。然后再就是，所以说大家一定要切记，像这个如果他要买的话，一定要写清楚啊，就是如果想要的话，私聊下单啊。然后再就是我们下面的方式啊，就是有包邮。不存在字体啊，包邮。然后圈子的话，然后我们就找我们三个比较好点的圈子，同步到我们的圈子里面就行了。然后我们直接点发布，这就可以了。这就是我们的上链接，是不是？这就是总体的一个流程啊。那具体的一个，你看，像年限，我给大家准备了一些东西啊，大家也可以按照这个来填啊。就是我们填完，首先填完上面之后，我们把后面的直接来复制粘贴，然后自己再改就行了，好吧？这样大家比较明白了，这是我们上链接啊，按照我这个来上去，或者是你实在不会的话，你就抄同行，同行是最好的老师啊。好，那这节课我们就到这里啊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老爸。那我们这节课来看一下我们空调这种比较常见的一些问题啊。首先第一个啊。我们就拿这个打比方啊，这个因为做的比较全啊，我们就随便拆几点啊。你像比如客户答疑啊，然后我们报价，我们就是像这种答疑的，比如空白城市啊，就是客户所说的城市，不在指导书的怎么报价啊？就是我们一会儿可以给大家看一下。然后如果没有在的，然后我们就是反正就是给他像距离，因为基本上我们报价的话，你就在你周边城市或者是周围城市来报就行啊。然后客户说的地点没有听过啊，像这种的我们前期完全可以忽略啊，这些基本上都用不到啊。客户答疑，那如果就是回收空调怎么回收啊？回收空调这个不需要报价啊，就师傅上门去看就行啊。然后再就是不用安装可以吗？这种不用安装也是可以的啊。你看客户说不用安装不用售后可以吗？这也是可以的啊。但是要想办法，就是加顾客的微信或支付宝，不在闲鱼上付款啊，而且必须付完全款啊，因为如果最后他们这种跟我们扯皮比较麻烦，这个比较重要啊。再就是顾客要求上门看货可以吗？这是不可以的啊。但是我们是拿着这个货先给客人看，客人没问题了之后我们再给他。那么客人要问我标价怎么回啊？这个付款流程是先付一小部分的预付款啊，其余大部分尾款啊，安装完了之后再付啊。像怎么下单，就是类似于这种的啊。其实这个还是比较简单的，就是我把这个也给大家准备好了，大家到时候自己看就好了，好吧？那这就是我们的这个比较简单，这个我不多说了，因为已经给大家准备好了，那就这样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老八。那我们这节课继续来讲啊，然后讲我们这个空调如何来筛选客户的话术啊。这个其实我给大家准备好了啊，我给大家简单讲一下。如果他问我们在哪个区啊，然后查我们配送时间啊，然后我们要告诉他啊，我们就是，然后我们首先他问我们，就是询问我们东西，然后我们说，我们就发这个，你好，你是在哪个区？我需要查一下是否能配送位置，我们可以免费安装配送。如果我们发现，你问的你的渠道它不能配送的话，那你说抱歉，你附近没有设立仓库啊，没法给你安装，就是二手空调不支持邮寄啊。然后我们现在有新的空调，这个渠道比较好找啊，像网上你可以找同行找什么来串都可以啊。就是现在有30的机器啊，然后全国联保，你看你需要吗？就相当于这种啊。然后再就是区域可以配送安装，如果配送安装的话，然后我们就跟他说。然后你需要个几匹的，如果你需要你的制冷面积是16到28，然后你就需要个1.5匹的，就类似于这种了。
第3个呢，就是确立空调品牌，问他需要什么样的品牌，他对成色有什么要求，然后再就是确立面积批数确认好了之后，我们就说送1年的质保、包安装、机器高温消毒，这些东西我们要提前跟他们说好。然后再一个呢，就是成单以后我们要确认信息，就是空调到达以后是你本人亲自验机吗？如果您不能在现场，或者能不能指定他人来就是来验机，然后我们就再确认空调信息。空调信息的时候，这个就是发给你的渠道，然后我们把这个也发给我们的客户，让他确认一下是不是这个情况。如果没问题的话，那我们就上门安装。具体的你们可以到时候看一下这个文本啊，我已经给大家做好了，整个流程也就是这样啊。好，那这节课就到这里啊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老班。那我们最重要的一个问题来了，就是我们出单以后怎么发货？我们现在已经会做了，那我们出单了以后，我们怎么来发货呢？首先第一个就是选择我们的合作伙伴。什么叫选择我们的合作伙伴？其实找这种平台其实比较好找，就选这种货源。那首先，那我们怎么来选择我们的货源呢？给大家打比方说，我们58同城有很多卖二手空调的，像这种的，你可以直接给人打电话，就说咱这边有什么样的二手空调，可以给我发一下，然后我来帮你卖。然后一单了之后，就是你给我一个底价，然后卖出多少是我的，然后这个订单的钱就是多出来的钱，我直接按照定金这让他打给我，然后你去安装完了之后，剩下的钱就是你的成本价，你可以直接拿。这是58同城。然后第二个呢，就是1688上也有很多星级，我是说1688星级的话，然后再就是闲鱼同行，我们可以找我们的闲鱼同行，就比如刚才给大家看的链接，可以直接联系他们，问我能不能卖你们那边的空调，然后到时候你给我一个报价，然后卖出去了，到时候你们来安装，类似于这种，其实他们都会愿意的。那再有一个就是我们可以再放大一下。像这个啊，我给大家说一点啊，大家在做的情况下，大家切记啊，大家不要去找那种太便宜的空调啊。如果你买的空调太便宜的话，那很容易出问题啊。什么出问题呢？就是他们空调质量有问题啊，售后有问题啊。所以你在卖的时候，你可以看我这个报价，像这是格力、美的，这是杂牌啊，海信、海尔、海信，然后星级。这星级是什么呢？星级其实就是我们有知道老爸的，应该知道我们现在在做这个生产星级。然后像星级的话，基本上他们的裸机价就是安装价，就是基本上这么个价，这是成本价。然后另外你再加钱，大家明白吗？另外你再加钱，比如说1300的机器吧，然后你再加个200，1500，其实就比较好卖。这是一批、1.5批、2批、3批。大家明白了吧？就这么一个流程啊。然后这都是冷暖啊，这都是冷暖。然后另外的他们其他的费用，他们另外再收费。大家到时候可以按照这个价格来询啊，找个合适的价格。然后再一个呢，就是收货款的一个定金啊。那收货款定金什么意思呢？因为我们主要挣的，不管你挣100也好，挣200也好，挣300也好，其实我们挣的就是定金。什么意思呢？打个比方说，这个空调他们给我们找的渠道给我们底价是1400，那我们卖的是多少呢？我们卖的是1700，大家明白吗？我们卖的是1700，那我们这300块钱怎么来挣呢？因为我们跟他们合作什么的，那我们也不放心把钱放到他那儿。那首先我们就收他们300的定金，就让他们在闲鱼上给我们支付300的定金。300的定金支付完了之后，或者是微信、支付宝给我们付定金也行啊，300。我们打收我们挣300吧，付完了之后，我们给他们信息，他们去上门安装，安装完了之后，剩下的尾款他们来收，那我们这300就是我们自己挣的，就这么一种方式啊。然后再就是刚才我也说了，联系当地的货仓啊。然后还有一点就是切记，大家就是在做的时候不要去贪小便宜吃大亏啊。好，这就是我们整个的一个项目流程啊。如果有对这个项目流程啊，还是比较简单的啊。反正如果对这个项目感兴趣的话，你就坚持去做啊。因为做任何项目，它不可能你上来就挣钱，但是这个项目你3天之内肯定能出单啊。你要是想卖的话，好，那这就是我们整个的项目课程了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再见。